我叫艾琴，我来自美丽的荷兰。深圳好像是一个大花园城市，中国人真的非常热情。大家好，我叫法比，来自荷兰，我最喜欢深圳大学的老师，所以我想用这个机会感谢我的老师，谢谢。我叫曼琴，来，我也蒙古。 我跟我的创作的妹妹一起在深圳大学学习，所以我真心爱深大。大家好，我叫伊莎，我是外蒙古人，学校也有很多形形色色的社团，我在这里过得很开心，很充实。 Hello everyone， 大家好，今天举办这次初见深圳活动，主要是为了让大家更进一步的了解深圳，来了就是深圳人，希望大家的留学生活充实愉快，希望大家喜欢深圳，喜欢中国。中国，很好，好棒。我在深圳，我在深大，我爱中国。我爱深大，我爱阿里。 哎，考好放心啦！微信跟他的，第二位你分析到底深圳，中国国家大好き，我们都在深圳大学。